邢军，我国著名的陶瓷、青铜器评鉴专家，艺术品高级经纪人，艺术品评估鉴定师，现任德宏国际首席专家。大家好，欢迎收看鉴宝讲坛。今天我与大家分享的藏品是龙泉窑青釉瓶啊。龙泉窑是宋代著名瓷窑之一啊，它创烧于五代时期啊。龙泉窑继承于越窑传统啊，它烧造青瓷。龙泉窑因为它窑址啊，在龙泉市啊，因而得名龙泉窑。相对龙泉窑在中国制瓷史上啊，可以说是一个最长的窑系，它能达到1600多年啊，影响十分深远啊。相对啊，龙泉窑烧造时间长啊，也就造就了它器型的从早到晚的器型的变化啊，以及胎土的变化啊，也就给藏友们带来了一定的辨别的一定的难度。今天就借此栏目啊，我给大家带来了一件龙泉窑早期的一件作品啊，宋代的一件早期作品啊。龙泉窑青釉瓶，口径9.8厘米，底径8.5厘米，高23.6厘米。龙泉窑代表着我国青釉烧制的最高水平，同时也是烧造时间最长的一个窑系。南宋时期的龙泉窑青瓷，在釉料的配置和施釉技术上又进了一大步。窑工们以多次上釉和改变釉的配方，烧成了精美的青瓷。此瓶典雅的风韵、秀美的造型、莹润的釉色，焕发出隽永迷人的魅力。从器型上啊，第一，它轮廓啊比较鲜明一些，然后它收腰啊，它口沿啊往外延伸，这就是龙泉窑早期的对器型的要求。相对这件器物也都符合于啊它早期器型。龙泉窑啊，第二点，咱们可以看一下它的胎土啊。看它的胎土之前，咱们这一上手啊，就能感觉到它的青啊。这个青有两种啊，第一种，也就是它时间的久远啊，造成它胎土里边这些物质的变化啊，造成它变轻了啊。然后也就是它在当时烧造的情况下，本质它就比较轻啊。早期龙泉窑选用的啊，稍微把镜头拉近一些，早期它选用的胎土啊，色泽比较白一点啊，从它支钉上啊，咱们都可以看到啊，都能看得到啊，大家可以看一下啊，这就是龙泉窑早期的胎土的颜色啊。我们啊再来看它的釉啊，在早期啊，因为种种的原因啊，只是说是对釉色的要求，它对工啊没有什么多大的要求啊。从它釉色啊，它选用的就是比较肥润一些，也就是施釉比较厚一些啊。它因为它这是用柴火去烧啊，它棱角部分啊，它釉面啊就稍微薄一些啊，造就了它有色差之分啊。你看它棱角啊都是比较薄的地方啊，有色差啊。从釉面上看啊，典型的宋代
这个龙泉窑器物上啊，它必须刚刚说到这个釉面的厚度，它必须要有光泽柔和釉面釉的釉，咱们可以用这个放大镜去看釉面它有这个分布的这个气泡分布比较均匀气泡它是必须要有这个层次感相对还有一点也就是它这个开片只要说是谈到这个高古瓷，可以说是每件器物上都能找到它的开片相对这件器物上它的开片也比较多一些也通过放大镜咱们也能看到它这个开片这样是最清晰的，咱们可以看到它的开片开片，它这个开片相对比较自然没有这个人为的这个死板的那个过程再一个，咱们不能只是看这个开片的这个纹路自然就确定它是一件老东西还有一件，也就是说它这个开片中的这个线条咱们可以看到它这个已经说是可以达到这个钝，没有那么锐利了。刚刚新开的开片它是比较锋利的这个咱们就感觉到有点顿挫了这就是非常非常明显的咱们看的情况下也不能看一处得多转着多看通过镜头藏友们也可以看一下也就是通过这次的节目咱们也可以普及一下对这个高古瓷的这个知识。它这个开片必须不能说是锋利，也就相当于咱们现在很简单的，你就是找一个塑料的一些作品一些东西把它掰碎的时候它这个边缘它是比较锋利的但是老东西呢它不会锋利，它比较圆润一些在开片的中间它必须要有这个可以说是就是一些脏的这个东西因为它这个时间长了有些擦呀或者是怎么形成的一些东西，或者是大自然形成的一些东西，它有一些脏东西已经经过开片慢慢的往外延伸这是造假造仿的绝对办不到的一件事情这就是说大家每次去看开片只说是这件瓷器上有开片，但是确定的必须找出开片它是真实的老开片还是新开片因为现在的技术科技也比较发达造就了这个市面上这个假东西仿制品比较多大家藏友们因为这个只是对这个基本的知识掌握了，但是深的知识还是缺乏一些只要你记住高古瓷里边的开片是没有那么锐利，让你感觉不是那么锐利的它那个缝隙不是那么锐利的是比较顿挫的，而且是不整齐的通过放大镜看的情况下不整齐的这就能判定它是老东西相对今天通过这个栏目也能给大家给各位藏友能看到一件宋代龙泉窑的作品实属是非常难得的而且是这么完整有喜欢高古瓷的这个藏友们可以对这件藏品一起研究好了，这期就讲到这儿，谢谢大家。